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熊猫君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熊猫弟。那么今天我们兄弟俩又来到了这一条还没有通车的公路。至于它什么时候能通车呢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目前是给我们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拍摄场地啊。那么上一次我们在这个地方做的视频是一个喷气滑板，当然了，那个喷气滑板是以失败而告终的。今天呢，我们打算把这个喷气滑板再升级一下。我们都知道，这种手持烟花在发射出去的时候会产生一定的后坐力。那么我们将这些烟花捆在一起，做成一个烟花加特林，然后站在滑板上横向发射这个烟花加特林。这个时候，强大的后坐力就可以推动滑板前进。这就是我们的喷气滑板第二代喷火滑板。我们先用胶带把这几根比较细的缠在一起。其实这一次买的烟花数量不是很多，并不是不想买，因为现在已经是大年初10了，根本就买不到。跑了好几个商店，东拼西凑才买了这么些。然后接下来把这些比较粗的拍好，再用胶带给它们粘好。然后把这几根细的放在中间裹起来。好的，这样我们的烟花加特林就已经制作完成了。接下来只要我站上滑板，点燃烟花，相信我就可以。好的，咱们的喷气式滑板第二代喷火滑板现在开始测试。3、2，哎不对，没拿打火机。好了，打火机拿来了，现在正式开始，倒数3秒点火。3、2，等一下，干嘛？你那么胖，肯定推不动你，让我来吧。